本来是带胖虎来海里游泳减肥的，但是我临时有点工作要弄，就找了个地方歇一下。过来。他说过不去。哎呀，好，过来，可以了吧？笨死了。早点搞完，早点带胖虎玩。胖虎怎么这么大一只？饿了先吃饭吧。你看你，吃一嘴沙子。食物掉地上了，他去捡，沙子弄了一嘴。我也没带纸巾，这是我的泳裤。我的泳裤是2件套，这是外裤干净的。将就着他吧。这是外裤。